几个老师当时？三个老师，我们学校的这半山腰了嘛，车上不来了嘛，现在是统一的试卷嘛，不能耽误嘛，这事。你们当时几个背下的卷子有多重呀、啊？大概40-50公斤这个能量。那你们就是走山路，大概走了多少公里？当时十来里路嘛。